这里是五哥在泰国芭提雅的养老生活频道。五哥前几天这个菜场老公寓单间1年合同到期，澳大利亚的租客1年合同到期退房。昨天搞了卫生，昨天刚刚在网上发了招租广告，6000泰铢1个月1年合同。今天就有2批客人来看房。今天上午，一对泰国的年轻的夫妻都是双职工上班的吧，看了就很喜欢。然后就发了身份证给我，要我做合同。和租客已经约好明天上午10点钟在公寓这里签合同，交租金和押金，办理入住手续。泰国人和欧美年纪大的人喜欢住菜市场。这个房子美街市的菜市场对面一个单间，这个房子买了5年了，非常好出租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因为收拾的非常好。变频空调，新的大皮床、沙发、电视、洗衣机、微波炉都有。租6000泰铢，这5年都没有断过租客。前天澳大利亚的老太婆1年合同到期，刚刚退房退房退了一点押金，扣了水电费。然后就这个房子，昨天我一发广告今天就有好多人要看房。刚刚有个泰国的年轻的夫妻泰国年轻人夫妻，就马上就要租下来了。他明天入住，等一下发身份证给我，然后做合同，做英文合同。明天入住，明天签合同，明天交钱6000泰铢租金1个月。这里是洗菜盆，然后这个上面的有电磁炉、微波炉电磁炉和这个锅子、碗碟，因为这里出门就是菜市场，泰国人都很喜欢。租给那些年轻的泰国人还是可以的，他们是打班，双方有工作嘛，比如说男的做修理女的做其他的，所以他就收入很稳定，交租也很稳定这个也会很干净嘛，年轻的泰国人。下面就是泳池所以这个房子租6000租，但是五哥当初买的时候才10几万人民币所以这个回报率大家看高不高就算11个月五哥自己找租客嘛，算11个月，这回报率是杠杠的。这个房子都没断过租客，都是长租1年合同。上面还有这个吊扇灯还有壁灯。空调是海尔的全新空调空调是 LG 的，全新空调，变频空调这个灯这个灯也是新的，灯上次澳大利亚人帮我搞坏了，要是赔了点钱。玻璃撞坏了，微波炉、冰箱都有，电视。关键出门20米就是菜市场，左边就是联华超市 BGC右边711，这一条街上5、6个711，还有加油站，这条路上到海边就800米所以养老的人他不管是老公寓，虽然是个30年老公寓，但是养老人他喜欢这个位置，喜欢这个房子收拾的好，所以就好出租。像隆皮尼你140-150万泰铢买的房子，租金也就租6000铢、5500铢，我这个才几十万铢买的时候租6000铢。五哥一直讲的这个是老公寓回报率高因为物业费低，然后这个位置好出租。租客他是讲位置，讲生活方面，他不讲新公寓老公寓，只要房子收拾的好，租客都会喜欢。